大家好，我是摩堪。有别于冰封诀的温暖结局，朝鲜雀开头就是血流成河，看得我措手不及。一起来看这样这样表现如何吧。以下论均属个人意见，绝对主观，毫不客观，保证到私信以及暴力成分，请斟酌观看。本节目感谢以下厂商赞助提供。那天下午，我很开心的在弄校场提灯笼，晚上校长就直接被做成灯笼挂在树上，吓到我差点打翻手上那碗元宵。校长是真死还炸死，真的不好说。但重复看了两三次之后，有发现几个疑点。第一张回忆中，主灯笼说校长杀不死他；第二张校长灯笼高高挂之后，主灯笼感到心痛，两者之间似乎有着某种连结。而主灯笼的人物介绍中有这么一段：其一生不知何谓快乐，故未曾笑过。这种极端情绪设定和人物之间的关联性，让我想到当年的一部《莲华》和《喜灭天来》。一下。脑洞时间，主灯笼有可能是校长内心压力所分化出来的负面灵体，因为源自压力，所以不会开心。也因为这个连结，导致校长无法杀死主灯笼。冰封诀44章，老秦说包侠杀不死的原因，也可能是跟主灯笼地命的缘故。因此，校长必须切断跟主灯笼的连结，才有办法彻底消灭主灯笼和八无侠。依照这个猜测和目前出现的相关人事物，做了一个大胆的假设：先让校长分离出主要意识，凝聚成另外一个个体，也就是泥菩萨；接着引狼入室，让依靠基本意识活动的本体被冰灾雪断手，失去生命迹象，借此跟主灯笼断开连结。最后，泥菩萨跟校长肉身结合，置之死地而后生。听起来可能有点扯，但不管最后怎么发展，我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了。从陆军察觉到熟悉的默契，接着大司马的粗暴侵入，我是说侵入仪式，牵引出上军心中那份难以抹灭的愧疚。上军的身份如果没有意外，就是当初造成末商天报的陈太寻明，也就是这一档其中一个要探讨的主题——根生人。强烈的负罪感加上社会环境的不友善，编剧在上军身上设计了根生人很常见的心理状态跟所面临的情况，而应天辉就像是他的辅导人一样，给予他关怀跟照顾。上军对应天辉的感激是可想而知的，所以最后见到应天辉失手的那份不可。自信跟痛心也让我感同身受。在应天辉发生意外之后，银娘非常有可能因为这件事把少阳君赶出日新庄，这时候少阳君的故事才算正式开始。失去应天辉的庇护，他就必须要独自去面对这个世界给他的考验。虽然还有风月莫容、戎马残年、柳梢青等人会陪伴在他身边给他支持，但他们看起来都不像是能帮少阳君走出内心的关键人物。目前来看，我觉得大司马很有可能是编剧安排给少阳君的下一位辅导人，一见面就侵入少阳君的内心，让他对少阳君有了存疑，又产生部分的认同。这样一个性格拘谨严肃的人物，其实往往都会对自己认可的人有一定程度的偏私，从少阳君的观察者逐渐变成监护人，接替应天辉的角色照顾少阳君，最后为了少阳君而死。对于这两个人未来的剧情，我还蛮期待的。另外，在上一档老谭有说过，日新庄正在协助培育新的贪狼星人选，如果没有意外的话，很有可能就是少阳君了。天生残疾但武功高强，被师父寄予厚望的同时也备受门人歧视，个性自负而又自卑，相当注重门派的名誉。吴一帅的设定其实还蛮常见的，剧情也很好发挥。不过这样的角色通常都伴随着心理层面的问题，在过度打击跟刺激之下，很容易走向黑化。尤其他的师父唯一看起来就有点便当加热中，准备给予毁灭性打击。有缺失的人多半都会寄望一个没有缺失的人生，那份执念是一般的难以想象的。刚好这一档就有一个可以完成愿望的邪教组织。吴一帅人如果不幸跟官员同归前上线，后续发展肯定不是一个惨字可以形容。他跟上军的设定看起来很雷同，内心都因为某些特定原因有着明显的阴暗面。不同是上军有明确的目标和驱使前进的动力，而武夷虽然算勤奋修炼超越了所有人，却还是得不到门人的认可。靠着维持门派名誉的一点信念支撑了自己，整个人就像危楼一样，随时都有崩塌的可能。从游戏无放的日课内容就看得出来他对女性的看法，认为女性离开家庭之后，除非寻找依附，否则难以在社会上生存。这点刚好跟独立自主的西窗月形成明显的对比，这两者之间产生的冲突，应该就是这一档最多人讨论的另外一个主题——女权。我自己是希望，当这次的故事结束，解放受制于万运同归的女性，或改变游戏等人的想法之后，往后在人物创作上也可以有所转变。普遍都认为在布袋戏谈女权很荒谬，其实从西窗月就可以感受得到编剧的企图心。她是少数不被编剧当成女性角色在写的女性，甚至拿了主角的剧本。过去编剧在创作女性角色的时候，都是当成一个女性角色在写，不管是外在还是内心，呈现出来都是女性角色该有的样子。但男性角色就是以一个独立人物在做刻画跟描写，所以男性角色会有很多人的
的发展，而女性角色就很难摆脱既定印象。这点并不是编剧的问题，而是长期以来的环境教育影响所造成的意识形态，甚至会发生越想写出不同反响女角，就越是跳脱不出女性角色模板的窘境。因为是女性人物，就会想要做出区别，不然就会跟其他人物一样。但其实本来就不应该有所区别。布袋戏最基本的人物分类，生、旦、净、末、丑，可以说每一种角色都有一套基本公式。当这个框架被打破，所有的角色都没有戏路限制的时候，就是一种平权的体现。而西窗月就是这样的一个代表性人物。第二章透过晴天会的举办和举风帖的发放，带出长雀相关人事物，汤屋孟泽、八无侠、万源同归、日新庄、正信六重月以及其他的游离势力，初步进行人物组织的介绍，建构整个故事的格局，同时串联所有的剧情，最后用校长灯笼和冰灾雪现身制造结尾的爆点。没有太多专有名词和背景解说，适度又充分的表现出人物的性格以及相互关系，迅速建立起共情感，让戏迷快速进入剧情。单纯以开头来说，表现的比冰封诀还要好，就人头来讲也比冰封诀还要多。悬疑惊悚的剧情氛围，加上负面的人物心理描写，像上君跟吴一帅人的自卑，还有光看就很愁的愁散人，多少都让人有沉闷压抑的感觉。更别说由十五方跟神子双竹的病态剧情，对观众的心理多少都会造成负担。于是编剧也设计了爱出风头的不虚情跟负责吐槽泥菩萨，还有言行有点幼稚的新民书狂，连八无侠的霸金道都有点可爱。加上上一档太鼠旺和莫如鸦，增添了一点欢乐的气氛，稍微平衡一下沉重的剧情，但效果还是有限，整体风格属于猎奇的类型。拍摄的部分，校长跟主灯笼打好打满的近身战，陆密踏关的漂移身法，吴一帅人的行动不便和咬牙硬撑的肢体动作，丑散人的登场 MV， 关图妹和血流秀的长短兵器交接，游师日课的惊悚景象，上军进攻阴天会失守那一段停下脚步的情绪呈现，但还有冰灾雪香喷喷的沐浴画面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，八进道斜旗飞舞的那一段，给我一种传统野台戏的复古味道。开头这两章，剧组的确下了很多功夫，很多地方都值得细细品味。那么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对这样这样表现你还满意吗？欢迎在留言区留下你的意见，提供给我不同角度的看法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不妨点个喜欢，按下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我频道上片的资讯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莫堪，我们下次见。